欢迎收看大白会影院，今天我要跟大家讲一部在家小哥为了给孩子治病娶女主播骗保的电影《受益人》。非要说咱们来看电影吧。这部电影说的是啥呢？说呀，那是发生在不知道哪一年的重庆，咱们的男主就是一个代驾，在这里我们叫做活不起哥，因为看他那个样子就好像活不起一样。但可是他这个代驾可不一般，那就是跟自己的好朋友眼镜哥合伙一起坑人家酒驾的客户。虽然酒驾可恨，不过你们这么敲诈也不对，是不是？正所谓不幸的人都有各自的不幸，活不起哥其实白天是帮人家当网管，晚上干代驾，平时吃也不舍得吃，喝也不舍得喝，就是为了给自己有哮喘病的儿子看病。眼镜哥也好不到哪里去，虽然他是一个大公司的会计，但可是和领导一起挪用公款的事情也马上败露，现在也是想要弄一大笔钱来填补公司的漏洞，所以眼镜哥就要和活不起哥来一笔大的。本来一开始活不起哥是拒绝的，平时碰瓷啥的也就算了，现在要跟眼镜哥一起骗保险有点扯淡。眼镜哥为了让活不起哥就范，故意趁他不在网吧，然后来到他的家里，用烟把孩子给呛得犯了哮喘病。人家孩子有病都着急，活不起哥也是不例外，治疗哮喘病也需要好大一笔钱，咱们也只能答应眼镜哥。这个年头真是一分钱都憋倒英雄汉。眼镜哥和活不起哥打算制造一场意外，骗取巨额保险。计划是这样的，眼镜哥平时经常打伞一个女主播，他想让活不起哥当做自己约女主播出来，然后跟他发展发展结婚，结婚之后给女主播买保险，再制造一场意外获得巨额保险。时间马上就要不多了，咱们要赶紧行动起来，对不对？就这样，活不起哥和女主播第一次见面就开始了。我不知道导演眼中的女主播是啥样的，但是这里的女主播我只能呵呵，这也太囤了，还不如我们村里的翠花呢。虽然第一次因为吃饭前的缘故跟女主播闹得很不愉快，不过为了以后的计划可以实施，活不起哥还要继续把自己的儿子送到小舅子家里寄养，开着眼镜哥的宝马车再一次出现在女主播面前，这一次把女主播还接到了家里，骗人家说自己是开网吧的老板。有人一定要问了，这女主播是不是也太随便了？主要是眼镜哥以前给她也刷了不少礼物啥的，而且人家其实也想找一份爱情，找个有钱人，向往幸福的生活是没有错的。当然了，跟女主播在一起的日子里，咱们也没少花钱，买个卡地亚的手表都好几万。活不起哥也偷偷给女主播她爹买了按摩椅，其实这也是以前她随便说过一次。没想到活不起哥还是一个这么有心的人，时间过得越久越容易产生感情。就这样，终于女主播同意跟活不起哥结婚了，新房就是网吧的二楼，也没有要彩礼啥的，就结婚了。万万没想到，刚刚结婚，活不起哥的儿子竟然回到这里，这下女主播才知道自己原来是喜当妈呀。但可是她生气的不是活不起哥有孩子，而是她没有说实话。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女主播是一个很负责的后妈，知道孩子有哮喘病，让整个网吧的人都不可以抽烟，甚至还买了一个空气净化器，让孩子可以呼吸干净的空气。一切的一切都是一个正常的家庭。可惜呀，事情是不会那么一帆风顺的。眼镜哥还是让活不起哥拿着保险单骗女主播签了字，而且由于女主播直播的时候有个小孩子用家里的钱打赏，所以咱们也被人家家长找上门来，不但搬走了网吧里的电脑，还拿走了空气净化器和名贵手表，这可咋整啊？家里只要有女人就还是一个家。但可是眼镜哥那边已经快要等不及了，因为跟他一起挪用公款的领导已经自杀，所以意外必须马上制造，让女主播死于意外。本来计划在开车的路上制造一场车祸事故，不过由于咱们心软，根本没有实施这次计划。没有办法，眼镜哥只能亲自动手，假扮自己是文化局领导，要卖给女主播房子，晚上的时候把她骗了出来，打算在半路的时候制造意外淹死女主播。明知道眼镜哥要整死女主播，却又无能为力的活不起哥很难受。结果还在电视上看到一个新闻，那就是女主播去参加吃辣椒比赛，辣的不行不行的，就是为了给她换一个电动车。当时活不起哥就瞬间感动了，赶紧去救女主播。果不其然，女主播已经被眼镜哥拉下水。本来活不起哥是要救女主播的，没想到人家竟然会水，最终是他们两口子把眼镜哥给整服了。当然了，最后的结果都没有好下场，眼镜哥还是被绳之以法，活不起哥也是逃脱不了法律的制裁。但可是最起码人家收获了爱情，虽然只是在电影里。这部电影告诉我们一个啥道理呢？小学生不要打赏女主播，因为你可能抢了你爹的活。好了，喜欢我就点击关注吧，么么哒。